您还有什么爱好啊？唱唱歌，一些运动什么的，我都是比较我喜欢的。唱歌行，我寻思唱歌是挺好的，但是他嚎啊，他不是唱啊，天天在家嚎。哎呀妈，我这心脏突突。您这很夸张啊！您给我们，您不是夸张，不是夸张。唱两句家里练的成果，在我们这舞台上展示一下。因为我是这退休以后嘛，刚刚开始学。对对，您唱什么歌？我想也是为了唱给他听嘛。虽然唱的水平不好，也是为了他。您唱的是什么歌要唱给他听呢？什么都嚎啊！不是，您就唱一首嘛。那我就唱几句嘛。好。夜色悄悄地降落在草原，阿妈的奶茶涌进我心田。在家不是这样啊，在家是嚎。我这个心脏像过山车，他一嚎我心脏上来了，他要唱着舒缓的，我能说嚎吗？我在家里唱嘛，他说我影响他了啊，他的心脏又不好了，为了不影响他，那个门缝我用胶带把它封起来啊，阳台窗户都关起来，自己一个人憋到屋子里面唱。封起来还不行吗？你说他上卫生间也嚎，上厨房也嚎，我就说，我说的你别嚎了，我受不了啊，求求你了。你猜咋的？有一天中午，这嚎的人家来敲门了，楼下老头说的，哎呀，你说天天这么唱，我这午休我都没法睡喽，你可别唱了。我一听我炸脸了吧，我说看看吧看看吧，这不是我的事儿吧，扰民了，影响邻居了。后来他就这么反对我嘛，不让我唱嘛。我说那好了，你不让我在家唱，那好，我出去唱去啊。我就寻思嘛，我出去唱，他总归会，哎呀，挽留我嘛。那你不行，你搁家嘛，小点声，或者你在家里唱嘛。啊，结果我出去唱了，不搭理你，他又不搭理我了，也不打个电话问问 啊，在外面你能玩到几点回来啊？啊，你别饿着，别要吃点饭呢、啊。从来也不关心我，所以说我们的关系现在就搞得很紧张。他是说，他说的，那你不让我唱吗？我出去唱。我说，哎呀，好好好，你快出去唱吧。我心里寻思，哎呀，你出去我静一静哈、啊。他就出去了，出去唱，你猜怎么着？啊，不回来了。唱完了又去吃饭，那晚上就回来很晚呢，回来很晚我又不高兴了。我因为这个也是很正常的事儿，我在家里说嘛，你根本就不关心我，出去也不问我、那大家一起唱到晚间了，那就吃个饭嘛。但是呢他回来又说，哎，我不关心他，我连那个电话都不给你打。我心话你出去唱啊，要我省省心，我还给你打电话。我说那你唱到三更半夜回来，我抱抱你，我给你端杯水。他说那是啊，就应该这样啊。起码回来你得问问我嘛，你吃饭了没有？对对、啊、您是对这个情感的这个饱和度要求比较高的，对吧？多妖啊，哎呀，作、呀，我不是没怎么作呀，人家我这没法说。哦，就说5月20号，在外头风风火火回来了啊，拽我老婆老婆走走走，我得领你过节。我这一愣，我说过啥节呀、啊？今天520吗？我说520，那不是小青年过的节吗？走走走，领你那个潇洒去。我一寻思，别泼他冷水啊，去吧，我就跟着他去了。你猜怎么？这一路拍视频，给我拍照，那个往朋友圈发，我这心里我又不爽了。那只是跟他走吧，走到不是您为什么不爽啊？又拍视频了，这不又是嘚瑟吗？领我就知道商场了，我心里还挺窃喜啊，给我买礼物去了。这是到商场，你猜怎么着？我看这么多人，告诉我了。今天有个活动，我领你来潇洒一把。那天赶巧了，他们告诉我说是今天这个商场里头520有那个送礼物的活动，就这样我们就去了。结果去呢，他有一个拥吻520秒送一枚戒指，我说那我们两个就参加这个，我就给他个惊喜嘛，520啊，拥吻520。虽然我们年龄哎520秒，520听没听到这520秒拥吻呢、当时他跟我说咱俩参加，我当时我就懵了。我说我不丢人现眼，我上去耍猴去吧。不是他不吻您，他吻谁去啊？我吻不了啊。他把我一个人晒在那里，他扭头他就走了，回家了。我说了，我说你愿意吻你吻我回家，我就走了。我不喜欢跟那些孩子们在一起，孩子们喊抱一抱抱一抱，我上去耍猴丢人现眼，我走了，我就回家了。我的一片好心，一盆冷水给我泼没了啊！他走了之后，我一个人跟谁演去？后来没办法，站了一会儿我也就回来了。我回去我就消停呢，我也不管他作去吧。他回来了，回来径直上卧室了。上卧室我看我的电视，我也不知道啥时候我就睡着了。一起来一看，哎呀妈呀，这一整晚我怎么在沙发睡呀、我挺不可思议。我就问他，我说昨晚你咋不叫我呢？我说我在这冻一晚啊。你这是想跟我分居吗？
你自己躲在那个客厅里面，你不进屋，我凭什么叫你去啊？你就想跟我分居睡吗？我怎么能说跟你分居呢？我是回来我消停的，我看看电视。我啥时候说跟你分居啊？您心里还气着呢吧？闲人那会儿没跟您拥吻520吧？本来我一片好心嘛，你结果泼了我一盆冷水。